哎，麻烦，好分点去，等下的车再快点。哎，龙啊，就是这把不漏，刹车，刹车。你得敢等我，我在那边去找个人，哈儿都回来。要得。别乱跑，人贩子多得很呐。晓得。嗯，害怕这个就是张大娘给我介绍的个婆娘哦。萨瓦迪卡，听瞧不到。众里寻他千百度，莫非你想吃腊肉？天上太阳高高挂，晒得火飘又火辣。曾经沧海难为水，一看你就有阳痿。你就是翠红，你就是抓门。对头，日你的温柔，想个亲看个人，整得跟那地下当街头一样。这都是张大娘出的馊主意。我探哈噻。嗯，要得。小翠啊，我以前当过兵，人家都说两年兵哥哥回来劲儿火火，现在人到二十五，一览无人补，白天种庄稼，晚上撸啊撸。不要紧，都屁话，说正事。哎，好，我听张大娘说你现在也是人到三十几，稳起就稳起。行了行了，你听我说两句，你都是干柴，我都是烈火，明说我离过婚。啊，其实不瞒你说，我也是个二手货。你说话绕啥子圈子嘛，有话就说。小翠，看你这个样子是你是比我都还慌哦。我都离婚几年了，你说我慌不慌嘛？我晓得，看样子害怕你不知二十五，打铁就要趁热。对，趁热。看你红头花色的，看都比豆腐都还要嫩。哼，不瞒你说，我有个娃儿，都我整搞啊。真的啊？你喜欢娃儿不？喜欢，我最喜欢娃儿了。你有娃儿没得哦？我还没得。那好，等结了婚我给你生一个，看到没有？好扎实。看得出来，你天天吃多好。你鼓起两个眼睛看啥子哦？你看那个腰没？好像有点不对。哼，你看他走路大翩翩，吹口气都要倒。真的啊？这儿啊，硬是倒啊！害怕是骗人的哟。快点走，等他说不清楚。哎，走噻，走啊！你走你嘞。哎，哎，哼，粪本头子俯卧撑，日些鬼的。要靠em lời hứa ngày xưa, mình bên nhau dưới ánh trăng đã nguyên thềRằng đôi mình có nhau không bao giờ lìa xa, dìu nhau đi qua nhân gian lắm bề giờ.